生了，是2位千金。夫人快看，二小姐额间自带凤尾胎记，这是天国凤命啊！我的女儿，她是凤凰，沈家要出真凤了。瑶儿，入宫后要享尽尊荣，为我沈家争光。富儿，你就去东宫做个姬妾吧，也算没白生你一场。沈父，你这个贱人！凭什么你能在那东宫安稳一世？凭什么太子待你如珍似宝？那原本都是我的，是我让给你的。你终究是自作聪明，什么也不懂。我不需要懂，我要的是权是命。既然我得不到，你也不需要。既然这样，你也别想苟活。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一起下地狱吧！水，没有水。我竟然回来了。贵妃终究是妾，女儿不进宫，还望母亲助力女儿嫁入东宫，做未来天子之妻。瑶儿，你在胡说什么？官家钦点你为凤命，选秀的旨意已到家门，你此时抗旨，是要拉着沈家几百口人陪葬吗？瑶儿，莫要说笑，是不是这几日被考贵君累着了？快跟母亲回房，这种混账话传出去是要掉脑袋的。前世她入宫为贵妃，享尽荣华，却最终因插手朝政被废。而我这个被塞进东宫的小妾，却成了最后的主子，享尽荣华。父亲，女儿若此时入宫，即便得了圣宠，也不过是昙花一现。等新君继位，咱们沈家是做毫无实权的外戚，还是被新皇秋后算账？天子已老，可江山未定。太子身后势力盘根错节，将来必定继位大统。父亲母亲，只有女儿入主东宫，家族才有望兴复哦。瑶儿，你一向天真率性，今日怎会说出如此逆耳之言？看来沈瑶也重生。母亲，求你了，别送女儿去东宫。太子性格暴虐，女儿去了死路一条啊！女儿求你了。放肆！沈家养你这么大，就是为了今日。瑶儿是凤命，是要进宫享万千尊荣的。你呢，性子木讷，命格普通，能去东宫为沈家铺路，已是你的造化。你要记住，瑶儿才是我的女儿。你的性子实在不像我，连命格都如此普通。母亲，女儿不想去东宫，求求你了，母亲。东宫，那个剥皮拆骨的魔骨。太子那边的确与为父相处尚可，势力更是深不可测。为父这一路如履薄冰，才争下这2品官位，圣上睿智，却与为父政见不合，送你入宫本是唯一的出路。可你刚才说的，父亲，入宫选秀，即便得了恩宠，也不过是圣上用来牵制您的棋子。女儿不甘心做棋子。可圣上正当盛年，身体康健。若你入宫诞下皇子，那便是名正言顺的泼天富贵，岂不更稳妥？即便诞下皇子长大也需时日，可夺嫡之争何其残酷！万一圣上驾崩，新皇登位，我们这些没靠山的孤儿寡母只能任人宰割。父亲，咱们等不起啊！老爷，瑶儿是天国凤命，这命格既然给了她，定是让她去做那最尊贵的位置。若在老皇帝身边蹉跎了岁月，岂不是浪费了这份天命？父亲，
且咱们沈家并非只有我一女，还有阿姐。妹妹，你这是何意？让阿姐进宫选秀，我来嫁太子，好不好？父亲，女儿自知命格普通，若带妹入宫，一旦被识破，那是欺君之罪。女儿受辱事小，连累父亲仕途事大。父儿，你妹妹是凤命，她若能入主东宫，将来就是皇后。你虽命格平庸，但胜在性情稳重。入宫去，只要你能帮着你妹妹在宫外遮掩，便是沈家的大功臣。功臣，那就按瑶儿说的办。福儿，沈家养你15年，如今是你报效的时候。入宫后，不管你用什么手段，务必留住圣心，掩护你妹妹嫁入东宫。女儿都听父亲的。阿姐，别做出一副委屈的样子。太子妃的位子，只有我这种凤命才配坐。你就去好好伺候那个快进棺材的老皇帝吧。妹妹既然喜欢这天子之妻的名头，那便抓紧了。入宫并非一定会做妃子，嬷嬷放心，凭着我的聪明才智，说不定还会得一个女官。女官自古也没有几个，小姐美貌，想来也必是为妃。当今天子并非贪图美色之人，他励精图治，要的一直都是江山安乐。大小姐，夫人请您过去呢。嬷嬷，不必如此。我长这么大，母亲一共也才单独见过我3次。第一次是我出生，她一眼便不喜我，此后数年都不肯见我。第二次是我7岁，她嫌我沉默木讷，将我送了乡下庄子。如今这是第3次，想来是教导我进宫该如何辅助沈瑶吧。瑶儿是凤命，此乃定数，无论何时你都不可与她相争。你生来平庸，饶是我们费力将你送进宫中，想来也只能做个低位的嫔妃。母亲，我答应进宫，也算是偿还了您的生育之恩。此后女儿便不再欠您了。嬷嬷，这些钱拿好，回老家去置办点薄田，找个安静的院子。那沈家的仆役名单，我已经求父亲抹了你的名字。小姐，你把老奴打发走了，您可怎么办呀？嬷嬷，您在，我便有了软肋；您走了，我才能放开手脚。瑶儿，今日赴宴，务必让贵妃娘娘瞧见你的端庄，你的福气还在后头呢。妹妹在这儿预祝阿姐在那选秀场上扶摇直上，一生荣华。便见妹妹吉言了。太子选秀也近在面前，想来他们也是在为此谋划。宣沈氏嫡女沈父进殿。抬起头来。何须舒服？得赶快，天黑前下不去山，嬷嬷会急死的。杀人了，救不活他，走，快走！心怀巨者，必有人心。能写出治水方料的人，不能死在这荒山。傻子，朕听闻沈家有天国凤命，生来便带天命。沈父，朕想听听你对这传言有何见解？天国凤命不过是民间愚众的杜撰。古人云：“子不语怪力乱神。”臣女一家乃陛下之臣，沈家世代承蒙皇恩，不敢以虚无缥缈的命格自居。臣女只想略尽绵力，为陛下分忧，为万民祈福。难为你小小年纪能说出这番见识。沈家倒是交了个好女儿，今日朕当嘉奖，
想要什么赏赐，朕满足你。臣女自幼顽劣，唯对医道痴迷。若陛下厚爱，臣女斗胆恳请，不入后宫妃位，愿从太医院或司药局末位女官做起。女官？你可知女官之职，洗衣洒扫、变药梳汤，皆是苦活。你要弃了这一身荣华，去吃那份苦？臣女此生所求，唯济世二字，望陛下成全。仅此？仅此足矣。准沈氏女妇入司药局，受末位女官职。陛下，该歇歇了。此处只有你与朕，还要做这些虚礼吗？沈父，白天在大殿上，你真是将朕哄得不轻。臣女当日不敢透露真实姓名，还请陛下莫怪。近来阴雨绵绵，叔父的旧伤是否又发作了？臣女特意加了地丁和陈皮，日湿枕痛，明烛闪烁。我与陛下仿佛又回到了5年前在乡下别院时的样子。那时我并不知他的身份，只当他是和煦叔父。他教我天下万事，也给予了我一份短暂却弥足珍贵的亲情。你父母对你如何，朕心中已经有数。若朕得你这样一个女儿，便是当作掌上明珠一般，怎舍得苛待？陛下厚爱，臣女愧不敢当。在司药局好好历练，早日能独当一面，为民分忧。沈清，朕等你名扬天下的那一日。前世今生，这是第一次有人和我这样说。臣定不负陛下厚望，不负古医所学，也不负这2世的忍辱负重。臣见过崔姑姑，末位女官并非只负责自己所学，洗衣洒扫、磨练品质，一样都是少不得。陛下传召你一事，我已替你瞒下，但你记住了，若想活得久，便不要逆了共事之人的路。你的才干是用来救人的，今日同伴的活都干完了，唯余这一箱。子时之前若洗不完，明日便不必去药局报到了。姑姑，夜里寒凉，您去休息吧。这些活计，沈巍很快就能完成。做事的时候莫要多嘴。崔长氏身为女官之首，我只知她常年为陛下打理龙袍，竟如此挚爱诗词，那实际上的折痕绝非一日之功。洗完了就回去睡觉。今日你辛苦是分内之事，但记住了，明日卯时当值，断不能出半分差错。这宫里新人出的头一次错，往往就是最后一次命。谢姑姑教诲。阿福，你听说了吗？那东宫选秀出结果了。沈家那个带胎记的嫡女，刚一露面就被贵妃娘娘相中了，封了侧妃。侧妃未同正2品，是喜事。喜什么呀？沈家正张灯结彩，在长街上布施呢，口口声声说是嫡女出嫁。可我听在上医局的姐妹说，那沈瑶其实是个庶女记名的。阿福，你也是沈家出来的，你给我透个底，这是不是真的？嫡出庶出很重要吗？当然重要。阿福，你是不知，像我们这种庶出的，爹不疼娘不爱，才会被送进宫里做这种洗衣磨药、熬干青春的苦快事。而那些嫡出的，生来就是为了嫁进高门做母受恩宠的，凭什么他沈瑶就能凭个胎记扶摇直上？这命运也太不公平了！你看，看什么？这和我们聊的有何关系？这地丁长于乡间野地，生来卑贱，甚至常被牛羊践踏。可他清热毒、活血镇痛，是虎狼之药中流砗柱。陛下近来熬夜劈折子，双目涌痛，唯有此药入饮，方能见效。而这回车草价格昂贵，生长于云端之巅，可它气味苦涩，难以下咽，且药性温盘，陛下向来不喜。所以，即便他出身高贵，在这司药局里，也只能束之高阁，落满尘埃。2相对比，若是你又会选哪类？那当然是地丁了。采薇，药草尚且不论贵贱，只看药效与体质，人亦如是。那东宫虽好，却是烈火烹油，
这药局虽苦，却是细水长流，嫡庶之分不过是世人眼里的皮相。若能名扬天下，造福万民，谁又在乎你从哪儿来？阿父，你这脑袋是怎么长的？虽然听得我云里雾里的，但我觉得你说的真的很有道理。想不到阿姐在家中沉默寡言，到了宫里却变得如此善谈了。可见阿姐惯会伪装，在父亲母亲面前装得像个木头，背地里却在这私药局里左右逢源，真是好大的本事。哪位贵人驾临？这里是太子侧妃娘娘，安好。侧妃亦是妃，本宫如今官品高于你，你一个小小女官，见本宫竟敢如此敷衍！来人，教教她规矩。下官沈父参见侧妃娘娘，娘娘万安。阿姐，如今本宫入主东宫，还望阿姐莫要怪罪。毕竟这侧妃之位原本娘娘天命所归，福泽深厚，原本就该是您的。那是自然，这样待我极好。昨儿还亲自选了南渡朱祁赏我，也没几个人能比得过本宫，你说是吗？自然是这样的。母亲为了我的婚事操劳成疾，如今还躺在病榻上。阿姐身为亲生女儿，竟连只字片语的问候都没有吗？那必然是要请大夫的。母亲病了，你就只会这一句废话吗？沈福，你竟冷心薄情到如此地步！臣是着急的。你真是个扶不上墙的烂木头，怪不得母亲从小就嫌你丧气，哪怕把你送进宫，也是个上不得台面的。夫人是不喜的，本宫还要去给贵妃请安，没工夫在这儿跟你这木头死磕。是该走了的，臣恭送娘娘。阿福，你太厉害了！你瞧他刚才那个脸，简直跟吃了苍蝇一样难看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会气人了？以后他再来，千万莫要再为我说话了。在这宫里，明哲保身才是正理。我不，这宫里我只喜欢阿福，我就要护着你。谁想欺负你，先从我身上踩过去。原来姐妹之情竟是这样温的。沈父，过来。是。过几日是陛下生辰，万寿礼服已成，宴会进献一事，我交给你。不问问为什么，万一这中间有人动手脚，你便是替我背锅的。姑姑不会，陛下的事您一向看重，你也不屑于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来构陷一个后辈。回去吧。阿福，贵妃是太子的生母，以后她的事，你自当好好对待。还请姑姑告诉我内因，我不想牵连姑姑。贱婢，沈父，你竟敢因私怨损毁陛下万寿礼服！沈思耀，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既然你不认，那就去永相的板凳上好好认认。沈思耀，这是最后一下了。姑姑交代过，老奴已撤了30%力，您熬住。2刻钟内，您必须亲自踏入司药序的大门，否则便是抗旨，还得再受一轮。好痛，前世死在沈瑶手里，好像也没这么痛。南天界这长长的一条街，是我前世逃离萧十年的路。那一回，我跑得满身污泥，身后只有追兵。这一回，别倒下，我们在。你们疯了，会连累你们的。快回去！阿福，你少废话！上次我嘴贱跟你吵架，转头我病倒了，是谁半夜不睡觉替我分享那几千斤药材？我还没谢你呢！我还姐妹跑出姑姑和妖兽的苦，我们都知道。只要司药局的姐妹还在，谁也别想再动你一根手指。阿福，这些药长得都跟草一样，你怎么分得清啊？心怀苍生，草木皆有情，分类记好了，就不难了。这药方能救命。前世我因萧世庭的禁锢，无法将其公之于世，让他成了孤魂野鬼。这一世，我要用这张方子，让那位医者的心血名扬大齐。这药方，前世我也是偶然得知。拿走，切勿流落他人之手。药方的主人中了蛊毒，
也是在弥留之际阴差阳错交给我的。算算时间，想来那位医者如今也已经不在了。傅姐姐，出大事了！采薇，慢点说，外面为何如此吵嚷？五皇子病了，听我说完。听闻贵妃娘娘下了死命令，不许太医院去医治。不许医治？五皇子可是陛下的亲骨肉。贵妃说，今日是陛下生辰，万寿节是大吉之日。五皇子此时病重，乃是冲撞了圣典，是对陛下不敬。谁敢去诊治，便是与贵妃作对，与大吉之兆作对。不敬？生老病死难道还要挑日子？这分明是要五皇子的命。淑嫔娘娘在寝殿哭得都要晕死过去了，求爷爷告奶奶，最后只得偷偷叫了饲药局几个人去看顾。可咱们饲药局只有药，哪有太医那等回天之术？真是可怜。可听说是什么病？我听那回话的小太监说，是全身痉挛，高烧不退，其他的宫女也没有明说，只说是怕是不成了。采薇，好妹妹，你帮我拿几味药。不行，阿姐，我知道你要做什么，你要去救五皇子。可你知不知道，贵妃本就因为沈瑶在东宫受冷落的事，对你心怀不满。你这会撞上去，不仅救不了五皇子，连你自己也会被扣上破坏国运的罪名。正因如此，我才更要去。姐姐，你糊涂了。采薇，你当贵妃为何不准医治？她是在赌五皇子熬不过这一晚，赌淑嫔从此一蹶不振。若我今日退了，沈瑶和贵妃便认定我是个可以随意拿捏的软石头。更何况我是医者，难道要我眼睁睁看着一个孩子因为所谓的及时，就这么无声无息的死在深宫里？我就知道劝不住你。药我帮你备好，外面的守卫我去引开。姐姐，你一定要活着回来。恩情记下来。在太子即位之前，所有皇子都有可能登上他如今的位置。这儿的，娘娘放心，等五皇子退烧过后，便一切无恙了。本宫深谢沈思义，在这河宫上下都不敢伸手的时候，唯有你救了战儿的命。娘娘不必言谢，臣也是在救自己。这针法，这配伍，沈思义，这方子，你从何处得来？是臣在乡下时偶遇一位落难的游医，他临终前见臣有几分医缘，便托付给了臣。果然是他，他现在在哪儿？人可安好？有没有娶妻？他已过世多年。是我害了他。父亲说只要我入宫，就会放他一条生路。我不该入宫的，不该的。父亲那样狠心，又怎会真的放过他？孤等你好久了，沈思瑶。萧世婉，听闻父皇很喜欢你，连他用的秘药都交给你这黄毛丫头打理。回太子，臣受陛下厚爱，不敢谢罪。父皇老了，有些乐趣他不懂，让姑爷来好好厚爱你一番，如何？沈家送了个不安分的瑶儿进东宫，姑可一点提不起兴。姑是看你端庄稳重，比那些只会哭哭啼啼的脂粉有意思，才有几分入眼。沈父，你莫要给脸不要脸之好歹。太子这禽兽，难道我沈父两世的命都要葬送在这畜生手里吗？我不甘心。娘娘，沈父，你帮了我的战儿，我救了你，我们现在算是一条线上的人了。我们做个交易好不好？扶持战儿做太子，只要他上位，他会给你想要的一切。沈父，陛下待你极好，我知道你有这个能力，求你帮帮我。娘娘，这笔交易，沈父接了。阿福，那位祖宗又来了，这半个月不是月事不调，就是头晕恶心，分明是拿你当东宫的私人使唤丫头呢。阿姐，我这肚子里怕是有了太子的骨肉，近来点名要你去东宫贴身照料，照看皇室子嗣是你的本分，小心贵妃娘娘治你的罪。照顾皇嗣自然是臣的职责，
但司药局向来没有去东宫常住的先例。臣已配好保胎的药方，娘娘拿回去让东宫医女煎服便是。什么臣不臣的？说好听点你是女官，说难听点你不就是沈家送进宫来干活的奴婢吗？你也配跟我讲规律？臣不才，昨日已受陛下拟诏，晋升为6品上荣。沈侧妃，我大起6品以上女官，并非娘娘口中的奴婢。上荣是谁给你封的？五皇子惊觉一事，多亏了臣救治及时。陛下大怒之余，念及臣微薄之功，特予晋升。沈瑶，你只顾着在东宫争宠，却不知你背后的贵妃已被陛下责罚，淑嫔更是生了位分。这一世信息的落后，就是你致命的伤。母亲也知道了，母亲知不知道你晋升的事情？沈父，我再问你一遍，母亲是不是已经知道你晋升的事情了？侧妃娘娘，您这又是何必呢？母亲把您记在名下，苦心教养10几年，沈夫人有多爱您，难道您自己感受不出来吗？您这样诚惶诚恐、小心翼翼地跑来问我，倒让我觉得您在沈府那份独一份的宠爱，原来竟是这般如履薄冰，不堪一击。你胡说什么？你这个卑贱的丧气鬼，你懂什么？母亲自然是爱我。阿姐，你没发现吗？我的一举一动、一言一行，甚至连这份狠辣的性子，都比你这个亲生女儿更像母亲。这就是命，你求不来的命。哦，那臣便恭喜娘娘，生得像夫人，活得也像夫人。沈父，你别得意太早，这个东宫本宫是一定会让你去的。惹我不痛快，就是惹这肚子里的太子血面不痛快。小世子若是受了惊扰，本宫倒要看看你有几个脑袋、几条贱命，能担得起这份责任。可惜你腹中那个孩子活不到见天日的那一天。阿福，他拿皇嗣当油头，太医院那边恐怕顶不住贵妃的压力，万一真要把你调去东宫照料，他想要我去，我便去。虚华无礼，才3个月，便已有见红之兆。是你为了在那东宫站稳脚跟，当真是连命都不要。阿福，外面传疯了，说沈侧妃为了讨太子欢心，竟然偷偷跟着那几个下贱歌姬学什么妖舞，还有那大夫配了老死子袭击丸，就为了让腰身更细些。妖舞刚烈，袭击丸损毁包公，这胎相本就虚浮，如此折腾，想必他现在的痛苦早已不是脂粉能遮住的。可他现在要不到你，竟然跑去向贵妃告状了。贵妃宫里的人已经到了门口，阿福，这分明是虎穴。下官沈父参见贵妃娘娘，参见侧妃娘娘。阿姐若是能早日听我所言，乖乖入东宫伺候，今日也不必如此劳烦，得罪了贵妃娘娘亲自下旨请我。贵妃和侧妃今日召臣前来，不知有何指教？到底想要臣做些什么？本宫乏了。听闻沈尚荣学医之人，手腕上多少有些寻常人不懂的门路。今日便请沈尚荣过来，为本宫捏捏腿，可好？若是伺候的本宫舒快了，便也算是你尽了这尚荣的职责。是，捏腿，合着是把我当成最低贱的婢女使唤。阿姐，为贵妃娘娘做事，便是为陛下分忧，这样尽忠的机会，可不是人人都有的，你说是吗？娘娘教训的是。中了！你是要把本宫这腿捏折了吗？哼，没吃饭吗？轻的跟蚊子叮一样，这就是司药熟教出来的本事。烫成这样，沈尚荣是想借机谋害本宫吗？冷了，倒掉，去重新盛一碗。这腿啊，真是被你越揉越酸。既然沈尚荣心思不在这里，那便去外面清醒清醒吧。是，出去跪1个时辰吧。沈尚荣，这儿偏僻，跪在这儿，娘娘看不见你，也就不会觉得烦了。以后请尚荣知点分寸，莫要再惹娘娘气恼了。要是惊扰了侧妃腹中的龙丝，你有10颗脑袋也不够砍。哟，沈尚荣，时辰到了，这身子骨还挺硬，就没疼晕过去。劳烦公公记着，沈父，谢娘教诲。沈瑶贵妃，你们的手段也就到此为止了。这碗药膳，陛下等了很久。沈父，记住了，伤了不能白伤。臣明白。今日这药膳送的晚了，沈父，你这一身的药油味儿，怎么回事？是臣方才不小心跌了一跤。陛下，
沈尚荣那是跌了吗？奴才方才去储秀殿那边传旨，亲眼瞧见尚荣被贵妃娘娘扣在那儿，使唤了一下午粗活，最后还被罚跪在那碎石路里。尚荣这是怕陛下阴羞才不敢说的呀。贵妃，好一个贵妃，她这是要代朕管教起御前的人来了。侧妃那个儿媳倒也是像极了她那好婆母，气度大得很呐。沈父，抬头看着朕。温太医方才来请命，南郊疫情始发，须得能经受住磨练的医者随行。沈父，你明天不，你现在就去准备，明日启程，随温太医出宫。陛下，臣虽在司药局当值，可按宫规，只有4品以上的女官才可自由出宫，实在不够资格。资格？朕说你有你就有。那南诏流民遍地，温太医带不走那几个只会争宠的太医，你好好去学，好好去做。若能带回良民平了疫情，朕这3品上仪的位置可就名正言顺的等着沈尚入座了。知县当舍身，不负陛下隆恩。哎呦，陛下对沈尚荣当真是好到骨子里，奴才瞧着都羡慕。不过也是，咱们尚荣招人疼，满宫上下谁不夸一句？除了贵妃娘娘那处。老狐狸，就你话多，滚下去！朕若得你这么一个女儿，也该是如此的。我要是能有陛下这样的父亲便好了。沈尚荣见解独到，老夫汗颜。前方便是沈府了吧？尚荣半年未归，如今奉旨出宫，虽是任务紧急，但若要回家看一眼，老夫可在前方的茶楼等你半个时辰。回去看母亲如何继续偏爱沈瑶，还是看父亲冷言冷语？不必了，南郊疫情如火，多耽误片刻，便多一条人命。大人，走吧。是。站住！此路一封，此路一封，南郊重地，闲人免进。大人，疫情不是情人，怎么会这么多？上报给宫里的折子，明明说只有数人染疾。官兵封路，折子造假，这南郊哪里是疫情，分明是一座被活生生围死的死城。造孽啊！这么多尸体，这哪是疑似疫情，这分明是死人堆！这群官员到底在瞒什么？喂，那个女官，那是瘟疫，别靠近！不是腹泻，是蛊毒性癔症。死者生前高热惊厥，前世我从未听过任何关于南郊疫情的消息。可我记得这一年的盛夏，南郊上报说大雨过后水库泄洪，淹死了1万余人，举家皆亡。当时萧世瑜受命前来，却只是在100里外的官驿吃喝玩乐，回宫便说天灾无情，臣无能为力。我明白了，根本没有泄好。这群官员眼见疫情控不住，是要陛下追责，所以他们要在盛夏雨季到来时，人为制造一场泄好，用大水淹掉所有的病症，把这桩贪婪与无能造成的惨案推给老天爷。好一群百姓父母官，你们的骨血里流的不是血。既然这一世我来了，我就绝不会让这南郊万千生灵成了你们粉饰太平的祭品。这个还没死透，不过也就是一口气的事儿了。拉走，拉去乱葬岗坑埋了，别让大人们瞧见。住手！不用劳烦你们。他还没死，脉象虽微，但生机未断。您这就是人。他若活，我沈福自会亲手安葬。但只要他还有一口气在，我就绝不会弃他于不顾。尚荣，咱们家的药草太少了，我总觉得那些官兵看咱们的眼神不对劲儿。咱们是不是该下山去找当地县令？大人不能去找县令他们，我们就离死不远了。怀疑洪水根本不是天灾，他们是想借着洪水掩盖瘟疫的真相。这怎么可能？草菅人命，他们怎敢如此？他们敢！只要南郊的人全死光，就没人能证明他们到底做了什么。那该如何是好？您持有陛下的入宫禁牌，又是陛下的亲信，趁官兵还没合围，您即刻回宫。切记，回宫前不要暴露身份，不要去直接面圣。只有陛下的羽林卫到了，南郊这几万百姓才有活路。那你呢？老夫走了，你一个姑娘留在这里。我是医者，这儿是我的战场。萧世臣，前世你视万民如草芥，践踏人命，这一世我沈父就要在这片死地里挖下一座属于你的坟墓。沈父，你认识我？我是颜娘。颜娘，前世萧世仪从青楼带回的那个妖妃，那个在他生辰宴上用一支舞惊艳天下，随后拔出金簪刺向他心口的颜娘。莫非你也和我一样是回来的？回来干什么呢？回来再看一次阿杰怎么死在那禽兽手里。前世我以为我准备好了赎身衣，就能带阿姐远走高飞，可我还是慢了。
这一世，萧氏提那个畜生提前了半年把阿姐掠走。等我赶到京城，只见到阿姐一张被草刑裹着的枯骨。沈姑娘，你生得这么好，前世之在东宫你受的罪不比我少，告诉我，你难道不想报仇吗？我这副残躯染了疫症，就活了也是废人。待我痊愈，你想法子将我引荐给太子，好不好？引荐？你明知道去了东宫就是死路。死？我怕死！只要这个禽兽还活在这个世上，我就不得安生。幼年父母双亡，是阿姐自愿入了青楼，用皮肉钱养活我与阿弟。她是这世上最清白的女子，凭什么要被那个禽兽断送自己的人生？太子迎亲那日，红妆10里，可我阿姐却葬在乱葬岗，无人问津。神父，你帮我入东宫，我做你的道。我不求富贵，不求活命，我只要她的血，祭我阿姐的魂。颜娘，南郊疫情已解，陛下大军即刻就到，我可以保你一条性命，送你去江南隐姓埋名。你何苦隐姓埋名？沈尚荣，我闭上眼就是阿姐死不瞑目的样子，这世上哪还有什么颜娘？我这一身残躯，活到现在，心里只有为阿姐复仇这一个念头了。好，前世你孤军奋战，最终棋差一招，今生你有我沈父在，我定帮你阿姐讨一个公道。萧氏头，她逃不掉。盛夏已过，没有邂逅，没有万民哀悼。这一世，我沈父改了南郊数万人的命。阿福，你变了，明明还是这张脸，可现在的你站在这儿，却比以更坚定、更沉稳了。原来容貌也并非不可改。上宫审视，立功南诏，陛下召见。你一定很得意吧？下官沈府见过侧妃娘娘。沈上宫，在我身下沟虚了这么多年，如今骤然得势，你定是得意极了。可你别忘了，你再大的官，也不过是个奴才，而本宫怀里的是太子的嫡长子。沈瑶，你以为那妖武和西鸡丸的毒性能轻易化解？你怀里那个不过是一块死肉，或者是你用药堆出来的假。太子近来被一个青楼女子迷了魂，那是你的手笔吧？别以为有了帮手就能赢。母亲已经进宫了，她会帮我的。你依然什么都没有。你以为你穿上这4品上宫的皮就能跟我平起平坐了？你别忘了，我是太子侧妃，我肚子里是皇长孙。论命格，你这辈子都得被我踩在脚底下。你一定过得很累吧，沈瑶？这样如履薄冰，时时刻刻怕被拉下神坛的活着，真的很艰难。你胡说什么？我天生奉命，有父母偏爱，有贵妃欢心，太子更是日不，这没什么，太子只是贪新鲜。我有沈家，我背后还有母亲，而你沈父，这世间根本没人要你，你依然什么都没有。什么都没有，我有官位，有医术在身，有陛下的信任，有姑姑和嬷嬷的关爱，还有司药局所有的姐妹。沈上宫，沈上宫，审府出大事了。侧妃娘娘在产房里已经熬了6个时辰，说是胎位不正大出血。沈夫人递了信过来，求您念在血缘亲情的份上，一定要出宫去救救二小姐。信上说，只有您的医术能救沈家的命脉。你回去回复沈夫人，就说沈父天资平庸，像我这样平庸的命格，不配为贵为奉命的太子侧妃接生，免得克了他的福分。可那是您的亲妹妹啊！亲妹妹？是啊，亲妹妹。阿福，东宫传出消息了，侧妃生下了一个成型的死胎，出血不止，都不敢报神用了。像野果虫、固虫用的那些药，终究是反噬到了你自己身上。孩子，我也算为前世那个未出世的人讨回公道。沈父，你这个丧门星，你这个黑了心肠的畜生！沈夫人，这里是司药府，沈尚荣是陛下钦点的3品女官，容不得你在此撒野。瑶儿的孩子没了，那是沈家多年的指望啊！沈父，你明明的母亲不出众，是你毁了她，是你克死了我的官。你们这种八字生来就是相克的。我克死沈瑶的孩子，她如今没了孩子，我那可怜的瑶儿，我那还没出世的外孙，他们到底有什么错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命格，他们母子就是与你命格相克，只要你在，他们就活不成。你就是个讨债的丧门星，你还笑？你竟然笑得出来？他坏事做尽，与我沈父有什么关系？母亲，您口口声说沈瑶是沈家的指望，可曾记得我3岁时为了让你抱抱，在大雨里站了一整夜？5岁时我盼着你能陪我荡秋千，
你却把秋人剪断，是怕我惊扰了。10岁那年，我把我护在怀里，叫我妇儿。可等我睁开眼，守着我的只有嬷嬷，而你正带着沈瑶在选胭脂。9岁跳河躲避山贼的那一刻，我甚至在想，若我死在那冰冷的河水里，你会不会为我掉一滴眼泪，像现在心疼沈瑶那死胎一样，心疼你的长女。你命格平庸，这是天定的。母亲，您刚才问为什么要毁了沈瑶，其实您错了。毁了他的不是我，正是您啊！你胡说什么？若非您从小偏心，纵得他不知天高地厚，他怎会觉着天下的好东西都该是他的？沈夫人，沈尚仪，这个身份从来不是沈家给的，而是我沈父在这皇宫里一步步走上来的。沈瑶的孩子死了，是因为他心术不正，用药过度。沈夫人怕是失心疯了，抬下去，好生医治，日后不许他再踏进私药场半步。你不得好死！你这个逝去的逆女！阿福，东宫那边闹疯了，沈侧妃自打没了那个死胎，整个人就跟丢了魂似的，清醒时砸东西，糊涂时就满院子跑，说是找孩子。他可曾骂我？奇怪就奇怪在这儿，他满嘴骂的都是沈夫人，说沈夫人心狠，说沈夫人害了他一辈子。他现在是沈夫人如洪水猛兽，只要夫人一靠近，他就又是抓又是咬，像个野兽。昨日我奉命去给他调养身子，他突然抓住我的手，那一瞬间眼神清明的吓人。他让我转告你2句话。采薇女官，侧妃，你醒了。转告他，转告沈父，你要对姐姐说什么？对不住，你的一生终究是被我毁了。阿姐，你看，是雪，是全京城最漂亮的雪，瑶儿送给阿姐。阿瑶，沈上宫，一段日子不见，你这官威是越来越重了，穿上这身皮，倒显得越发勾人了。臣奉陛下之命，来为贵妃娘娘送调理的药方。是吗？只是给母妃瞧病吗？我也想让沈上姑为我瞧瞧。姑姑，不能再等了。你想清楚了，萧世人，你毁了沈瑶，毁了颜娘的姐姐，这天下的苦命女子太多，她们的命我要统统讨回来。况且萧世人贼心不死，贵妃虽病，但徐家势力尚在。若等他们喘过气来，年娇娘的事都会成为他们反扑的借口。要杀贼，便要在贼气焰最盛，也最狂妄的时候，一击致命。贵妃家族势力庞大，而萧世言又是陛下长子，他若不是犯下大罪，陛下是绝不可能废太子的。我可以帮你。姑姑带我来库房是何意？年下太子是要登城门为百姓祈福的。而今年太子的服饰是由上衣局的工人来制作，这是上衣局今年为主理太子朝袍特制的双影袖，烛火下是4爪马，但若在城楼之上，当万众瞩目、明火辉耀之时，这盲影中便会透出5爪龙的暗纹。龙袍，姑姑，您这是要他在万荣面前做实那僭越夺位之举？不仅是这件衣服，我还在领口与袖间内衬里缝进了你给我的那些引子。当他兴奋、激昂时，这些药力会顺着汗水透进他的皮肤，让他在这万众瞩目下发疯发狂。您为何对我直言？我可以帮你，因为我也要他。你以为你们瞒得很好？那夜御花园，你执意去救五皇子，我也在场。你们的秘密，你们的药方，我都听到了。姑姑既然知晓，为何直到今日才现身？因为我也在等一个能把那对蛇蝎母子拉入地狱的契机。徐贵妃害了我唯一的女儿，我隐忍多年，折她一个儿子，算得了什么？太子谋逆，这样的罪名若落实，普天之下，谁敢保他？谁能保他？姑姑，这便是您从未嫁人的原因吗？20年前，我有一个女儿，
他才5岁，那天跟着公主去御花园铺地，不过是因为看中了太子手中的旨意，多说了几句童言，便惹怒了那个小畜生。他那时才10岁，就亲手将我的阿念推下了太岳池。贵妃封了所有人的口，那个从小护着阿念的小内太逃出来告诉了我实情，当夜就死在帐下。我在这宫里搓磨多年，就是为了等阿福。你想做的尽管去做，做不到姑姑来帮你。天作孽犹可为，自作孽不可活。萧诗坛的报喜终会遭到反噬。沈上宫，大王爷还亲自过来送庆典服饰，怎么？莫非是这东宫里有你惦记的人？殿下龙体关乎国本，臣自然是挂念的。沈上官今夜倒是大不同，既然来了，那便陪姑乐一乐，如何？殿下，从前都是奴家不好，不懂事。今夜还请殿下看在奴家这一舞的份上，莫要再迁怒沈家了。沈瑶虽是个废人，但若有你在姑榻上，姑倒觉得更有趣了。等姑庆典归来，沈父，你若逃了，沈家满门都要陪葬。好毒的药，若不是以此身为饵，骗过他的直觉，这药根本进不了他的身。阿福，这药连太医都难倒，你疯了吗？为何要亲自下药？不入虎穴，焉得虎语？他习武多年，六感敏锐，若是你下在酒水里，他一口便能尝出来。唯有如此，他才会放松警惕。接下来的事才最危险。那些伪造的关于萧世珍与徐家往来的谋逆书信，我已经放在了他的暗格里。等他在城楼上出丑，陛下定会搜供。你是他的宠妾，是唯一的枕边人，陛下定会重刑拷问你，让你招供那些书信的来历。颜娘，若那酷刑熬不过，阿福，前世我死在东宫的一碗毒酒里，临死都没能伤他半分。今生若能用我这粉身碎骨换他太子的名号落地，颜娘知足了。我心坚如磐石，绝技不可改转。人们都说下雪后会迎来一个长久的艳阳天，若是瑞雪，可否应我丰年？来了怎的也不说话，像个小猫似的。呀，今日怎么空着手？朕忙了大半夜，肚皮都贴到脊梁骨上了。你往常不是最爱带些新鲜食谱过来吗？是臣疏忽了，臣这就去御膳房。今夜年节，臣给陛下煮一碗长寿面，可好？去吧，莫要做太多。朕最近胃口虚，只怕要浪费了你的一番巧心。叔父，若您知道您最宠爱的长子今夜就要在您的寿宴上自取灭亡，您会怪我吗？可太子无德，残害忠良，虐杀幼女，为了大齐的万民，为了不让前世的血泪重演，我不得亲手割掉您心口的一块肉。快看，那是真龙降世，太子千岁！万岁万岁万岁！孤才是这天下的主，今夜起，这大齐将改朝换代。我是皇上，我是皇上！老东西，你杀了我，你也没后了。这天下是我的。搜，去东宫搜。太子谋逆，囚于东宫，终生不得出。秀儿，你这是为何？你兴之朕终究是不忍责难你的。陛下当真不知吗？还是在您心中这漫长的20年，早已将我们的阿念抹得干干净净，从未有过他的位置。我是前朝的公主，罪臣之后，本就命如草芥，自然不敢妄想侍奉陛下左右。可阿念是无辜的。他溺水身亡时不过5岁，那双小手在冰冷的水里抓扯的时候，敢问陛下，您可在寝殿里听见他的哭声？您可曾觉得愧对于他？朕派人去救了，朕当时派人去救，只因他身上流着前朝崔氏的血，陛下就如此忌惮我们，连他的死，您都为了安抚仇场，为了那虚伪的平衡，甚至不肯追究元凶。我没有忘记过我们的女儿阿秀，朕真的没有忘记，只是当年
贵妃母家势大，前朝旧臣蠢蠢欲动，局势不稳。朕若在那时大动干戈，这江山……江山，您总有理由。为了您的江山，阿念可以死得不明不白。为了您的江山，我也只能在这深宫里隐姓埋名，做一个卑微的女官。既然事已如此，既然这桩旧案注定无法得行，还请陛下赐死我吧，全了您和我的这段孽缘。秀儿，苦衷，您总是有江山有天下作为借口。既然您心中只有这大齐的皇位，那便赐死我吧。这一世的因果我做够了。颜娘走了，走了。他咬死了太子谋逆的所有细节，甚至指认了徐家所有的密函。只有他这个宠妾死了，死无对证后的供词才最让陛下深信不疑。他是想好了要用这残躯为咱们铺路。阿父，你吓死我了！你昏睡了半个月，我还以为你也要跟姑姑他们一样把我一个人丢下呢。废了，已经在送往藏金炉，天理难容。陛下说他清醒后在牢里疯狂地攀咬你和淑妃贵妃，太医说他失了理智，想来日后也不会再回来了。阿福，姑姑出宫了，听说去了一处偏远的尼姑庵，而淑妃娘娘不，现在是淑贵妃了。五皇子也被陛下带到乾清宫，亲自教导了。陛下说，若你醒了，第一时间去见他，他在御书房等你。臣沈父参见陛下，万岁。起来吧，朕曾说过，你南郊立功，朕便为你加官进爵。这三品上仪的位子，朕给你留着。可你这丫头心也太狠。废太子一事，臣有罪。臣算计了天子，算计了皇权，臣有罪。今日别喊朕陛下了，在这屋子里，朕不是95之尊，只是个教过你仪礼、吃过你面的老头子。阿福，你再叫朕一声叔父吧。叔父，不怪你，是朕久居宫内，总想着长幼有顺，朕自以为是，以为可以一切都能挽回。朕不怪你，朕怪的是自己。罢了，朕累了，阿福退下吧。阿福，沈家那边，沈红爷已经贬到边地了。沈夫人据说哭晕死在路边，你还伤心吗？这些连和你跟着我受了不少累。过几日我要南下去寻那本古书里的几味绝技药草。采薇，不是李上官，你想去吗？上宫？李上宫？阿福，你别吓我，我什么时候成上宫了？我向陛下讨的。我说若无理采薇这一路的舍命相护，便无尽力陛下准备。阿福，你这哪是给我官位，你这是要我的命啊！以后的种子我都给你吃，再不跟你抢了，便是你要天上的月亮我也给你搭梯子。前世我死在那东宫的阴影里，身边只有绝望。今生我离在这皇城的最高处，身边有道，沈家太子全尸，那些曾经压得我喘不过气的，都已经成了脚下的尘埃。临行前，臣有一事必须告知娘娘。当年医者他临终时，曾叫我丢掉一枚银簪。扔了它，不要让任何人看见，不要让它被这簪子牵连。那簪子上刻着您的名姓，他到死都在想方设法保您的平安。他并非怪您无情入宫，而是想让您彻底忘了他，在这高位上好好活下去。可我这心里疼啊！五皇子战儿如今深受陛下器重，来日必定是大齐的明君。娘娘万万不可再行差踏错，这宫里的孽缘就到此为止吧。此事与陛下无关，是我命苦，是我父亲。沈施主，修缘师傅说前尘已了，旧物无需留存，此间唯有香火可燃，恐污了佛门清净，托施主带出山门，一把火烧了便是。情到浓时情转薄，愿到深处愿意空。姑姑，您让他亲笔写的诗，由我这个您最得意的后辈亲手烧掉，这便是您要最后的诀别吧。谢谢姑娘。这一路虽然雨露为水，浇果为粮，可我却觉得灵魂从未为如此真实的贴近这片土地。这里没有束缚，没有那些为了奉命而扭曲的灵魂，没有沈家的贬低，更没有东宫那令人窒息的血腥气。前世我死在权势的冰窖里，
今生我活在人间的烟火里，这就是我盼了2世的天上人间，万民安乐，福生得安。